各位有听过这6个字吗？有。家族系统排列有。好，只要有在外面上一些身心灵课程的，应该都有机会听到家族系统排列这样一个工作的模式。那它是一个什么样的课程？我简单讲一下哈，因为我最早其实在转业务之前，我是做心理师的，我大概做了3年左右时间。那我在社福机构退下来之后呢，我就是用家族系统排列的这样的一个工作，我自己在接 case。那它其实是一个很有效率的一个工作的方法。怎么样有效率呢？各位应该不管你看电视，或是看报章杂志，或是看影集，你大概都会对于传统的心理咨商的咨询有一点概念，有点印象，对吧？那各位印象当中的1对1的心理咨询，有没有可能一次搞定？没有。没有，通常要花多久时间？很多次，通常大概最起码要12周。好，最起码那是一个最标准、最基本的一个时间，12周就大概是3个月3个月左右的时间。好，那为什么要花这么长的时间在心理师跟当事人当中有这么长的时间要互动？因为信任感是不容易被培养。我今天假设我是心理师，然后今天一个当事人来到我身边，我要跟他做有效的互动，我必须先让他对我产生信任。而且我也必须对他产生信任，不止他对我要产生信任，我也要相信这个当事人说的都是真的，即便他常常说出来的10句话当中，有9句是在骗我，甚至于骗他自己。因为人为了保护自己，通常都会有自我欺骗的想法，这很正常，这不是他的错。但是人会这样，所以有很多思维的盲点跟说故事的盲点都在这当中需要一段一段的去理清，所以会花那么长的时间是很正常的。这是为什么传统心理咨商常常会走不下去，是信任关系还没建立好，可能这个关系就破局，因为当事人可能他为了自我逃避就跑掉了，就离开了，就没有那个持续的动力在为了自己的未来去做努力，这个是很辛苦也很可惜的一件事。那家族系统排列这个工作最特别的是什么？假设今天有10个人在现场，我们参加一个1整天的工作坊，因为这个工作坊是8个小时，就是1整天，一个上午跟一个下午这样子。那它是一个团体式的工作坊，每一个人来到现场彼此都不认识，对吧？好，那它很简单的方式是，这一群人当中每一个当事人是轮流来到带领者的身旁，提出他主要想要解决的问题。那我举一个我之前做过一个最简单的个案，有一个女孩子她坐到我的身边，她跟我说，我的前几段的感情的关系都不是很稳定。我就请他大概讲一下怎么样的不稳定。他说大概经营到2、3个月左右，那个男生就会自己自动消失离我而去。那一般传统的心理咨商一定会继续追问说，那到底发生什么事啊？然后你说什么话啊？或者你跟他互动怎么样啊？那是传统的方法，但我们在家族系统排列不这么做，因为各位有没有听过量子物理学？有没听过举个手？意思是代表听过但不懂，听过但不懂。量子物理学很简单讲，凡你肉眼所见都是频率，都不是这个虽然敲出来有声音，这个虽然摸得到，但它都不是真实的，它都是频率共振组成的。好，在这个基础底下，我们可以认同一件事是，所有的万物既然都是共振的，所以我们能够接收到所有的讯息。OK， 好，所以家族系统排列很简单的是。今天在场的其他的伙伴当中，刚刚那个女孩子不是提出她跟她男朋友的关系不好，所以我只请她在这当中找一个人代表她，再找一个人代表她的男朋友，站到场子的中间。那这2个人要干嘛呢？因为大家也都不认识嘛，所以他们当然不会知道她的故事的背景，也不知道她到底发生什么事。那我只跟他们说，你们2位是代表。你代表这个女生，你代表她的男朋友，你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完全的放下，然后你去感觉任何来到你身上的就是感受一下任何来到你身上的情绪，或者是动作，或者是你想要表达的那种心情，只要呈现就好，忠实呈现出来就可以了。结果各位去试想一下哈，刚刚女生是不是说她的男朋友前几任男朋友都是交往2、3个月之后就离开了，对吧？所以如果这个是她男朋友，这个是这个女孩子，2个面对面，应该是这个男生会转身离开，才是跟他的说的话是 match 的状态吧。可
是很妙的是啊，这两个面对面啊，不到30秒左右时间，这个代表女生的角色就慢慢往后退，退了几步之后，她向后转身离开，往前走2步，结果这个男生的角色才慢慢退了2步，然后转到别的方向去。我是当场的治疗师，我不用说任何话，我直接转身问这个女生说：“你看到这个画面，你有什么想法？”她当下情绪出来，因为她心里的很深很深的地方，隐隐约约的感觉到一点害怕跟恐惧。是其实他们的关系当中，每一次走到那一个步骤的时候，她自己先恐惧了，先离开，先逃开了。可是她的肉眼看到的是她的男朋友离开她，抛弃她，但是她不知道自己在无形当中，即便她没有做什么有意识的动作或决定，但她已经把那个恐惧、跟担忧、跟害怕表现出来了。她不知道，至少她脑袋里面不知道。所以为什么我很推崇这个方法，是因为它透过一群完全不相干的人，能够忠实呈现每一个当事人内心的，甚至于他的家族的状况。即便那些当事人都不在现场，不需要跟心理治疗师，或是不需要跟你的咨商师花很多的时间去建立关系，我们只需要这么简单的动作，就能够把真实的情况呈现出来。而要解决万物的问题，只有2个力量最重要。第一个是真相，第二个是带着爱去接纳真相。所以以这2个重要力量为前提来进行这个工作，非常的有动力，能够解决我们大部分目前生活当中去遇到的任何问题，不管是在财富，不管是在工作，不管在家庭，不管在爱情，都能够在这个当中去找到解答。因为很简单、很快速、很有效。OK， 所以我们就把这样的一个工作坊的课程给纳入我们的众多的产品当中，也希望说。各位未来的伙伴当中，我相信一定有些人在生活当中，他找不到原因，不知道该怎么去解决或者突破，不管是哪个点。那如果他花了太多时间在找不同的方法，你可以推荐他来试试看，立即有效率的找到解决之道。接下来他要做的事情就是把这一切呈现出来的真相，他要带着爱跟包容去接纳它。接纳之后，他的人生自然会走到更好的一个未来。OK， 好。